太适合追剧了。鱿鱼是甜辣口的。跟我的海带汤面好搭。最近爱上吃鱿鱼头了，我发现鱿鱼头比鱿鱼须还好吃。我必须要配个剧了，好吃吗？耗时一整天的牛舌，卤了几个小时，还泡了好几个小时，加起来差不多1天的时间。现在已经深夜了。这皮真的色太少。它看起来白白的，但是中间有香味，而且很嫩。把它再放回卤锅里泡几个小时。你尝一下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这回够入味了吧？更好吃了。上回放点小米辣炒着吃。它这个煮多久，不管煮多久都很嫩。这太适合追剧了。鱿鱼是甜辣口的。跟我的海带汤面好搭。最近爱上吃鱿鱼头了，我发现鱿鱼头比鱿鱼须还好吃。我必须要配个剧了，好吃吗？耗时一整天的牛舌，卤了几个小时，还泡了好几个小时，加起来差不多1天的时间。现在已经深夜了。这皮真的色太少。它看起来白白的，但是中间有香味，而且很嫩。把它再放回卤锅里泡几个小时。你尝一下好吃吗？好吃吗？
这回够入味了吧？更好吃了。上回放点小米辣炒着吃。它这个煮多久，不管煮多久都很嫩。就太适合追剧了。鱿鱼是甜辣口的。跟我的海带汤面好搭。最近爱上吃鱿鱼头了，我发现鱿鱼头比鱿鱼须还好吃。我必须要配个剧了，好吃吗？耗时一整天的牛舌，卤了几个小时，还泡了好几个小时，加起来差不多一天的时间。现在已经深夜了。这皮真的是太爽。它看起来白白的，但是中间有香味，而且很嫩。把它再放回卤锅里泡几个小时，你尝一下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这回够入味了吧？更好吃了。上回放点小米辣炒着吃。它这个煮多久，不管煮多久都很嫩。